嘉义市立博物馆专工举办展览，要来介绍花鸡肉饭伫嘉义的历史。展览当中呢，有增加这互动设备，互来看民众唔但了解到这项食食的文化，也当找出到家己喜意的口味。民众按照家己的想法来回答问题，电脑就替因找到符合口味的火鸡肉饭。嘉义市博物馆的火鸡肉饭特点，就甲市内火鸡肉饭店家资料甲特色拢记录落来。 和民众会当配合家己的需求，找到下口味的火鸡肉饭。博物馆那边有一个 APP， 那个也是蛮好的那种，给外县市跟整个人那个嘉义市知道鸡肉饭的特色在哪里。看完这个展览之后，可以作为就是他们走出这个博物馆之后，然后去实际品尝，就是他们想要吃的那一碗火鸡肉饭的一个建议跟参考这样。市府经济轰炸家己的火鸡肉饭至少有75档的历史。 博物馆初步统计，家己市内有150间卖火鸡肉饭的店家，密度比四大超商搁较悬。因的口味特色、营业时间拢伫展览看会到。有业者讲，展览的举办，若带来广告，嘛，互火鸡肉饭的变化愈来愈多。是来看这展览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他们嘉义从早到晚，就算24小时都有火鸡肉饭可以吃，还蛮特别的。现在年轻人呢，很多人都喜欢吃健康餐嘛，就要摄取比较多的蛋白质。对，那我们也是可以特别针对，你想要鸡胸肉比较多一点，还是鸡腿肉比较多一点，都可以去做克制。这个展览原本到3月初2就要结束，但是因为火鸡肉饭业者的支持，所以延长时间到5月20。博物馆表示，展览当中阁有真侪火鸡肉饭的知识甲历史，希望透过展览，互愈来愈多人来了解这个所在特殊的食食文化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